出发宠物市场打个假，来这边看一看。这个小哥带了两只，哟，这个花了呱唧，哟，这个还挺白净的，你看，咦，嘴特别长，这是什么呀？我的天哪！啊，啥都吃，你抱一抱我看看啊。我让你一回话，我打过两针了，给他。我怎么了？打过针了，给他。打过针了。哦，不打针不活。你抱高一点，我看。哎，对对对，这样干。哦，你的眼睛瞪得比他还圆。这是什么果？啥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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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果？他的名字叫啥皮吗？啊？你想叫皮啥？你想叫它，它叫它啥？这个品种是什么品种？哦，这个皮，哦，非常的沙，哦，厉害了，厉害了，这是名贵的小狗吧？名品种，比较名贵是吧？哟，我的天哪，这个怎么还是白色的呢？人家沙皮不是身上有褶子吗？什么颜色都没有吗？哦，什么颜色都有，都有。那人家沙皮不是浑身是褶吗？红色的，哟，那还真是个稀罕物嘞。你看他眼瞪的差点把我给弄得相信了。这个这么漂亮，那这个小狗沙皮很贵吧？我抱一抱，没事，没事。这小狗很贵吧？你这个，我可打两针了。什么价？你不要乱动。哦，不打针不保护。对，不打针不保护。这个你不要老是抱它呀，我来抱一抱不行吗？抱一抱。啊，对，那这个小狗什么价？三百。哦，这是纯种的沙皮犬。不纯怎么回事？你告诉我，中国人不骗中国人，来，中国人不骗中国人，这不是小土狗吗？这不是小土狗吗？你知道我采访你还敢瞎说？这明明就是一个小土狗，还沙皮，谁家沙皮？那名字叫沙皮，我信，长得还挺可爱的，你别说啊，这就是小土狗，你别在这哄人了。谁家沙皮，眼瞪的这么大？啊，皮松嘛，皮松就是沙皮，你拎哪一个狗也能拎这么高的皮啊？这忽悠人，你看这边围观的可不少，这小哥。带了两只，咦，这是啥？说金毛不金毛，说拉布拉多不拉布拉多，这毛还这么长，嘴还这么粗，这是什么大黑狗呀？嘿嘿，长得还挺可爱的。这叫什么狗？我叫东德。东德？哎，东德什么意思呀？不是有什么品种叫东德？东德是什么狗？黑狗。黑狗，是黑狗就叫东德。对，这个狗的名字叫东德，它的名字叫东德，那它的品种是什么？品种就是全黑。品种就是全黑啊，那厉害了，这东德牧羊犬吗？对，东德牧羊犬，你确定？确定。你确定这个？我怎么看着它？你抱一抱，我看一看。这，人家东德是立起耳朵的呀。哦，长大了就立起来了，那人家的耳位也不对呀、我的天哪，这是好丑啊，耳朵太大了。我怎么看着它长得这么像拉布拉多和金毛的串串呀？啊，你看看，这有懂的来看了，这叫什么狗？你看，你也不知道，他跟我说是东德。这狗能长多大？七八十斤啊。这就是说，你和1.3米的比，还是1.8米的比？哦，给这样的比啊？那我觉得他应该站起来没那么高，七八十斤，什么价？要几个？要这俩吧。要一个什么价？一个给300。320。300。两个给他300，你别走，给你了，还价，别走，给你，我当价。都跑了，你看。一看他都不是真想买的，对不对？那还要是他还300，给你那么高，他肯定不想要呀。你这样，2个100块钱给我，行不行？这谁家这是小串串？这是哪有东德长这个样？人家嘴也不是这个嘴，耳朵也不是这样耳朵，这是金毛和拉布拉多的串串吗？这是啊？不是，那这是啥？你告诉我。人家东德也不是长这样呀，嘴比这个细，耳朵比这个小一点，但是人家是竖起耳朵的，
你这就是小串串啊。他这个小大耳朵竖起来了。谁家竖起来了？两只耳朵竖起来，你看这嘴长的像拉布，更偏向拉布拉多和金毛的串串，耳朵也不立起来，有点反祖的感觉。这小串串吧，净忽悠人。你看刚刚他两个给你300，你该不该给他，知道吧？拉着他别让他走。要两个最多给你这个看家护院小笨狗，两个给你100块，行不行？可以吧？不可以。最低两个多少？我听一句。最低两个就得给600。那行，那你还得在这等一会儿。这就是小串串，别骗人了。